你看真正无穿裤，真的，那不穿裤，还穿裙。高点下游双雪楼，高点。是吧？今日上到遐上到伊来啊，到强地边啊。阿伯，跑去。来，我们这车有没有去走山的吗？爬山的？有没走山的吗？有没爬山的吗？有没有？有哈，好。谢大哥，你别客气。不会啊，那唔去哩，顶座来咯，我都无去哩。哎，你真正不服老呢？啊，来就爱爬啊。那是百月呢，冬季第66号。哎，百月呢？我知啊，我看到一个朋友，我咪来讲伊真的头发有光顶啊，还有光顶啊。这是新松的百月。那我加20公斤要再来爬。多谢大哥。这种体重不行的。让国家公园的要去爬咯，人家偷爬被查到违反国家公园哈、哦，啊，过来垃圾全部不能落地而已，拢爱再来下定下落山，啊，过来加满一年国家公园哈，一两米的哈，你来有雪凯还得了，还是拢是买啊，国家公园有雪凯，啊，垃圾不落地而已，所以叫人无白搭，啊，但是有个东西边啊后边有3158咖啡。3158咖啡就是夜海拔的咖啡啦，夜海拔3185啦，3188啦，3188，下面两只。在游客中心后面而已，阶梯上去就到了。啊，看你看你啊，你就来，也要爬山的哈，你要自己走回来这个停车场哦嘿，我们前方这个停车场这里有爬山的，你要自己走回来，等一下会带你去那个登山口，之后我们车子会开回来这里。来回一个小时，来回一个小时。对，我们有限时间的哈，就是一个小时时间内你要回来。对哈，不能爬的话就不要爬了。你不裸滚啊？喂？对呀、啊。什么时候？可能很晚的啊，很晚的。你干嘛帮他们去吃饭的啊？啊，叫爸爸带进去。啊我觉得我爬到山上这里，我好像不敢，因为很会喘，已经到这边已经会觉得会喘了，还爬3000多，不敢喘。